洛阳是华夏文明的发源地之一，丝绸之路的东方起点，隋唐大运河的中心，历史上先后有十多个王朝在洛阳建都。位于孟津县的辉陵里面一共埋葬了三个皇帝，真是实属罕见。这里有一个石亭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后面这个就是封土堆了，墓冢，属于墓冢。来看一下这个碑上写的什么，后唐明宗辉陵。辉陵严格意义上来说是后唐明宗李嗣源的陵墓，五代后唐皇帝。五代十国时期，中国正处于大分裂状况，后唐就是北方最具有实力的一个王朝。后唐明宗李嗣源是五代时期一个少有的开明皇帝，加上他的在位时间稍长，因此能使国家稳定。这些地里种的都是一些花生，补种了许多柏树，中间是花生。这些柏树应该是这几年种的吧，比较小。我们看看它这个墓冢旁边有没有古石碑啊，看看有没有哪个县令给立了一个。据说这个辉陵墓冢里面一共埋葬了有三个皇帝啊，其中一个就是明宗，后面还有两个皇帝，具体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来了解一下。李嗣源可以说是在历史上起到了一定的促进作用，但他晚年也有严重的失误，这主要是他的疑心过重，随便杀戮大臣，使得君臣离心，父子猜忌，国家元气大伤，加上他的儿子又搞起了夺门之变，但是最终失败了，他因为受惊加重病情就死了，后来就葬于辉陵，庙号明宗。继任者李从厚昏庸无能，后被李从珂给废了，李从厚就葬在了辉陵，李从珂也因为无力抵挡石敬瑭与大辽军队的进攻，自焚于洛阳，也葬在了辉陵。可以说是一个辉陵基本上把后唐的皇帝都给葬完了，一座帝陵当中先后埋葬了三个皇帝，这在历史上也是实属罕见。我是铁布衫，本期视频就到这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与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